大家好，我叫汪铎，是一个演员。今天开启我们6月份拆礼物的快乐环节啊！随机拿一个啊，第一个是这叫上下，好没？这盒子，这盒子挺有意思的，它一打开是一个扇子，然后就很有中国风的感觉，然后它的颜色呢也是这种不老气，看起来特别有时尚质感的这么个颜色。这还有一张卡片啊，不是卡片，是这个试香纸。那可见呢，这个是一个香氛。看一下这里边是这样的，这个地方放这个香氛。它这盒子没有机关了吗？真的没机关了吗？我怎么不信呢？每次都被盒子晃着，我怎么那么不信这盒子就空了呢？它是空了吧？它可以当一个小摆件，加上这个小扇子啊，很有那种典雅的感觉啊。然后这个香氛我给大家浅尝一下什么味儿的啊。有一股清宁的味道，还有一丝薰衣草的香气。这两个味道的结合呢，让我觉得就是它闻起来呢，非常的让人觉得清新，然后让人觉得清醒，且它那里薰衣草的味道又让人非常的安静。但是这两个就是清静和安静它并不冲突。收下来，感谢上下的礼物。OK， 我们来拆解下一个礼物。浑浑沌沌啊 ，IPSA， 这个大家一定很不陌生，这个大家见过吧？它这个应该叫流金水吧？几年前就在用这个，它这个也算是他家的老网红了吧？那个在几年前那会儿呢，我化妆也没有现在就是累积这个毒素那么多，我的脸上还是一个就是像刚剥了壳的一个煮鸡蛋一样。不行，不是鸡蛋，是那个鹌鹑蛋，鸡蛋有点大，就是小小的，然后透透的那种皮肤。给我最大的感受就是，好像涂上它的水之后涂的那个乳液或者精华就特别好吸收。大家不知道的话可以去查一查，但我相信你们肯定都知道，都是老护肤怪了，怎么可能连这种产品都不知道？不好意思，放反了。然后呢，这款是自律，这个很符合我，自律舒缓美肌液。这个乳液啊，跟这个一样，没有莫名其妙的怪味儿，也没有那种香精的色素啊，就是正如它的名字，自律又舒缓，然后让你的皮肤变得非常的水嫩，然后保护你的皮肤，主要是抗那个氧化，就是防止衰老的嘛。然后呢，现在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这个是 IPSA 的水润倍护防晒日乳 EX 不是前任的意思吗？我看啊，它这个能达到 SPF 50，日常如果拍摄情况下那种大强光的照射，它也能够抵御得住。如果说你化妆之前把这个先涂在脸上，我觉得除了防晒也能做到一些隔离的效果，且它很轻薄。又被晃了，朋友们，我刚才没发现它有点太过于轻薄，藏在了最下面。这是他家也是一款老网红了，真的好像好多人都在用，经常在片场啊或者拍摄的地方都有化妆师随身携带。这个我下回到剧组自己带着就行了，完全可以交给化妆师来替我保管了。然后这里呢，感谢 IPSA 的礼物。